西蒙吉达巴东色海国席候选人卡路巴耶去世，他原本负责为西蒙守土。卡路巴耶享年69岁，他也是巴东色海原任议员，并在本届六角站中寻求守土。上一届大选，他在巴东色海以8813张多数票打败国阵马华的梁荣光以及一党的穆哈默索比利。公正党总秘书塞夫丁纳苏丁预料将发布文告说明。